要当总经理夫人，你也可以追她，为什么非要她追你呢？那是原则问题。什么原则问题？因为她我失去了里程，也失去一切，连人生计划表都要重新来过，所以感情这件事，我不想低声下去去追求她。在工作上，我可以为求目的不择手段，我腰弯的再低我都没有关系，但是这件事我过不去。好，我帮你，要不然就照你这个烂招是没办法让陆静州对你心动的。烂招？跟你讲，根据数字显示，女生露事业线1.12公分是最吸引男人的。施秉文，你在整我吗？1.12公分，你觉得我有吗？反正细节就是成功的关键。细节？细节决定成败。Perfect， 所以哦，这跟我平常的穿衣风格有什么两样？当然不一样了。哎，你平时穿的衣服都硬邦邦的，根本就不能展现出女性柔美的一面。虽然都是衣服，但是这狮子的材质能够展现出一种贴身不贴身，有一种暧昧，甚至能够展现出你身体曲线。材质就是细节。原来还有这种区别哦。那是当然啦，从现在开始，你除了要改变你的服装，连讲话的方式都要调整。要调整什么？你觉得呢？请问大师，我们接下来还要去买什么呢？战衣已经买好了，现在就缺了一个机会。你现在最重要的就是要制造一些机会，身体接触。身体接触我会啊，怎么样，心动了吧？这是身体接触没错，不过太刻意了，你要有意无意间呢制造出那一个机会，一种怦然，一些些隐隐约约的暧昧。你可以用我听得懂的语言说吗？谢谢。好，那我就以最老套的方式，你可以跟陆静州这么说：总经理，我最近学了一个新的才艺，可以帮你看手相哦。然后你就靠到他身边，自然的把他的手牵起来。这样才刻意吧。不就是要自然一点呗，现在才是重点，你要让他心里痒痒的，所以必须轻声细语的跟他说：总经理，我觉得你最近的感情好像有一些波动。有哎，有哎，懂了吧？哎，就是要这样，有意无意间制造出一种隐隐约约的暧昧。你什么时候这么会啊？我怎么都不知道。还不是为了你才去研究的。等一下还要去陆静州家吃饭，我牺牲也太大了吧？哎呦，好了，你辛苦了，委屈你了。那我煮饭给你吃。哎 ，no， 不用。你等下在车上好好的把手相再研究一番，不要漏气哦。知道了，知道了。你等下去陆静州家要收敛一点，要摆臭脸，知不知道？知道了，知道了。自然一点，不要太刻意，就是那种隐隐约约的暧昧。
来，喝杯热茶。谢谢。什么事要跟我讨论？啊，就是业务会议的资料，我下班之前还没有整理出来，请问总经理你急吗？不急，礼拜一给我就好了。啊，哦对了，还有下周的行程，你还没有回复你的意见给我。明天去公司再讨论嘛。哦，那我没有问题了。时间也不早了，需要帮你叫车吗？我想喝完这杯茶再走。没问题。哦，对了，总经理，嗯，我最近学了一项新才艺。什么新才艺？看手相。你会看手相？嗯。啊，来。通常是男左女右。啊，我左右不分。这个掌纹的清晰度啊，还有这个掌线的长短、粗细，还有曲直，都可以看出你的运势，还有吉凶祸福。像这条呢是智慧线，这一条是感情线。那你有看出什么吗？从你的智慧线可以看得出来，你是个头脑非常好、思虑非常缜密的人。那你这一条感情线，啊，总经理，你最近应该会有桃花哟。哎，谢谢，我桃花确实不少。那我还没看完呢，换我帮你看吧。你也会看啊？略知一二。其实你的桃花也蛮多的哦。真的啊？嗯。可是这个桃花危机重重，最近可能会有血光之灾。血光之灾？嗯。真的假的？还是小心点好。你看这条感情线旁边的纹路非常复杂，没什么交集。智慧线也是初期的短，跟你本人也不太一样。嗯，生命线。过几天我阿公生日，我会请两天假回去陪他。你要去我阿公家做客。嗯，沙特斯林有名好。说那女生就是他，说是你朋友要来找你。